美国总统拜登与前总统川普将在27日进行首场电视辩论，两位都是有总统经验的参选人，4年后再度同台，一举一动皆攸关个人形象及选举定位。90分钟的问答交锋对两位高龄的参选人身心都是考验。美国总统大选首场辩论辩会将在27日与 CNN 总部的亚特兰大举行。根据双方阵营同意的规则，摄影棚内没有观众与支持者，期间会进两段广告，竞选幕僚在广告时段不得与辩论者互动，届时会丢铜板决定辩论者站在哪一个发言台。没轮到发言时，麦克风会静音。这一场众所瞩目的辩论会少见的在两党全国代表大会确认候选人之前举行，也是少见的出现两位都有总统经验的辩论者。新闻报道，拜登两度奔波欧洲出席峰会后，本周末将在大卫营接受前白宫幕僚长克兰的辩论指导。川普阵营自信满满，幕僚者们指出，川普依靠造势活动与媒体访问累积经验，无需进行传统式的辩论准备。这场90分钟的辩论考验81岁的拜登与78岁的川普两人体力与意志力。美国选民关切两人身心状况，拜登早前出席公开活动，镜头前出现精神无法集中的静态窘境在网上流传，川普也有口误情形。由民调来看，目前川普在关键摇摆州表现强劲，拜登拥有全国性小幅领先，预料通膨导致物价昂贵，利率不降，民众无法负担购物与购车贷款等民生议题将主导大选方向。乌克兰与加萨两场进行中的战争也会是焦点。此外，拜登将聚焦目前右倾的最高法院法官多位川普任期内任命，在堕胎议题上激起支持者的情绪，川普将强化移民议题的强硬立场，并争取过去传统上多支持民主党的非裔选民。这场辩论攸关两人的形象与地位，双方阵营都避免两位高龄者在镜头前出现注意力无法集中或听力不佳的窘境。两人都有执政的政绩可进行攻防，需集中议题火力，避免沦为空洞的口号。